是带着尘土与虚伪的风。鼓声未起，天下已裂。建陵之后，天灾不至，黄河改道澜苍空明。官道上不是军队，是推着家园走的人。天裂了天不语，恶的人学会沉默。孩子抱着空碗睡去，母亲数着明天还剩几口饭。朝廷仍在，连令仍在，只是已经没有人抬头去听。火先烧不烫，再烧城门。最后烧到名字，谁是谁的子民？谁又记得自己曾属于哪一方土地？风说忍耐已经太久，风说秩序正在腐烂，风说有人会站出来。不是英雄先出现，是时代先把门打开。黄金期与荒野不是信仰，是活不下去，覆水不能救命，但怒火可以。当语言失效，人开始用身体回答。当法律沉默，到浴火成为新的句子。这不是战争的开始，这是世界之举第一次被撕开的